我来啦，我来啦！你追不上我，追不上我。现在接小星星放学，今天下雨了，小星星没有雨伞，所以我们决定待会儿接到他以后，带他去买一把雨伞。好多的人呐！小星星他们班还没有放学，还要等一会儿，不知道他今天表现怎么样。哈哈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嗨，我们在这里。接到了，接到了，走吧走吧。有井盖，你绕一绕，绕一绕。咦，嘿，我们现在想带你去买雨伞。小雨吗？现在是下的小雨。对，走吧。现在是红灯。啊，绿了。走，过马路。要注意安全。上车，我们去买雨伞。我们到京东山啦，这边有个小超市。你要什么？你要什么呀？只能买一样。哇，好热，芝麻糖。没想好啊，那我们去买雨伞吧。先去买雨伞，等一下下雨下大了。哦，好冷哦！快，在里面，里面。哎呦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你进去，快进去，快进去。我们去找一家专门卖伞的店。这边是玩具店。我们可以玩玩具呀。哎，今天不行，今天不行。亲爱的，等等我。看着看着看着，我来啦，我来啦！你追不上我，追不上我，还在前面。我记得是有一家专门卖伞的。哦，看到了，就是这家。去买一把儿童用的雨伞。只有这上面的。只有这上面的4把是儿童雨伞。儿子，你有车的图案。他喜欢有车的图案。这家伙真的是干什么都离不开车。哇哦！哎，可以，全是小汽车。喜欢吗？对，用力，对。用力，对。对。我好怕他戳到眼睛。哦，对。然后。哦。你收一下试试啊。这不行吗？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很好，用力用力用力往里面压。成功哦，对，听到咔嚓一声就好了。你是要这个小汽车的，还是要哆啦 A 梦啊？哆啦 A 梦打开看一下。哟，这还有个哨子上面。就哆啦 A 梦还是车？车。要车的是吗？买单了。你如果想把雨伞打开，你就把它推到最上面，然后按一下那个按钮。这个吗？对呀，然后雨伞就会砰开了。走吧，我们去找妈妈。啊！干嘛？我要买车。今天星期2，星期5就可以买车了呀。买玩具。我们答应过小星星，每个星期5给你买玩具。我们说话算话，所以你也要说到做到。